今天我要挑战全网最火的可乐抽纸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3万。本来这个视频我是打算带你们上我家天台去拍的，但是就在这个时候，我们家隔壁那户人好像被感染了，我不知道是不是疑似病例还是确诊病例，反正现在已经被拉去隔离了，所以这几天我可能也不会出门，那就委屈你们今天就陪我一起去厕所拍这期视频。那么走吧。OK， 这里就是厕所本册了。OK， 先来看一个视频。很简单的嘛，我不 care 的。不对，刚刚是我没有搞好，再来一次。是我的问题吗？天下武功，唯快不破。再来。不 care 的，我们再来看一个视频。好像有点难度，但是没在怕的。再来。中间已经撕掉了，好像是有点难哦。不过我们继续。面对疾风吧！对不起了，集美们，我失败了。我失败了。这算不算妈剑打系列？还有我的衣服。这个可乐抽纸好像真的不太容易，你们就当一个娱乐看好吧。OK， 下期还想看我吃什么或者做什么的话，下方评论留言告诉我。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咱们下期见。